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12月10号的股海弘扬，我是洪准。那今天是礼拜二，也是惯例帮大家解你们手中股票的问题哦。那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大盘的部分，今天大盘呢拉回哦，小跌了32点做收，但是呢这个盘到底要走空了吗？请你注意哦，在多头市场里面我们看的是支撑，空头市场里面我们看的是压力嘛。那台北股票市场呢，就指数的角度而言呢、它下档有一个月线的支撑，还有一个缺口的支撑存在嘛。如果这两个支撑都撑不住的话，下方还有个11400点的这个缺口的支撑也都是存在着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台北股票市场呢，它下方的整个支撑的力道是非常强的哦。那支撑它的原理是什么？当我股价来到支撑位置的时候，其实就会有人有新的买盘把它给顶上去哦。所以呢，这个行情呢，多头的格局并没有改变哦。那投资朋友，你可能会很害怕，就是中美贸易大战的问题嘛。包括川普啊，他到底有时候跟你讲说他跟中国协商没有期限，那有时候跟你讲说，他跟中国大陆的协商已经到一个尽头了。那到底最后的协商结果是如何？没有人知道，一定是没有人知道的。但是中美贸易大战呢，从去年打到了今年，其实一直以来它都没有停止过。我一直强调它没有停止过。但是呢，股票市场有没有创新高？美国股市是不是创历史新高？台北股票市场也创了30年来的新高。所以呢，中美贸易大战对整体的经济的影响，并没有大家所想象的那么恐怖。基本上呢，它就只是一个议题而已，它对于经济的影响性是小的。那我们现阶段的操作，不管行情的多或是空，重点在于你的 tempo 一定要把它抓好，买起涨卖高档就好了。包括我之前跟大家讲的，像这个石英元件的部分，有没有石英元件？我说因为日本厂商他开始做了那个价格上的调整，所以呢我们台湾石英元件的厂商他会有一些利多出来，所以呢经济的部分当时的低档位置在这个地方嘛，量占比从600来到30的时候，我说这个地方有人在买。所以呢 ,3042 的经济呢今天是再创波段新高，对不对？但重点是你千万不能用追加的方式啊，绝对不能用追加的方式。因为你从它过去的走势你就知道了，每一次遇到长红就会拉回，每一次遇到长红就会拉回。已有之事后必再有，已行之事后必再行，阳光之下没有新鲜事。所以你现在要找的是下一个波段起涨的机会嘛。包括说现在苹果准备要采用 mini LED 哦，它准备要做这个新的产品出来的。那它这个新的产品、新的应用，一定会带动一些新的产业开始做一个起涨的动作，所以有些人已经开始做布局了嘛。包括今天的部分呢，它告诉你说明年的资本支出它将会翻倍，它要翻倍性的成长，所以呢，有人已经开始在布局未来的机会跟行情了。那你一定要跟上我们的脚步啊！当这个机会行情出来的时候，我告诉你，它绝对是超过石英元件的，它一定会超过石英元件的涨幅哦。所以，我们接下来要看的是下一个波段起涨的买点在哪边。强势股你一定要买在短线上弱势的时候，比如像这样子的标的，有没有？我向下空间有限，我向上获利自然也会无穷大哦。所以呢，当我的整个量占比呢开始有资金在做进场布局的时候，重点是你的买点是对的，那基本上你就没有太大的问题哦。那顶多 3%、5%、10% 停损掉，你不要出现大赔的状况即可。那你手中的持股务必要做好调整，把资金调整出来之后，你才有钱再去买新的标的。现在呢有一个用小钱赚大钱的方案，现在加入我们年后才开始做会期的起算，我们先来赢这个金属年的部分哦。那在操作上面，请你务必要注意哦，因为有些个股呢，来到高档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卖，买起涨卖高档。那在个股资金的整个评估方面呢，你要注意哦。包括我在帮你们解股票的时候也是一样，我一定会先看有没有出现爆量长黑的状况哦。比如像说上个礼拜跟大家解过6176的瑞仪哦，这个礼拜也有投资朋友在问哦。那6176的瑞仪，我之前跟大家讲过，在10月25号这个位置点上面，其实它已经出现过爆量长黑。当我出现爆量长黑的时候，它就已经形成一个压力，它就是一个压力，它不是支撑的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它一直在这个压力线上面。这一次呢，一根长红带量过了这个压力之后，又开始拉回做测试支撑的动作哦。那请注意哦，它的月均线目前是上扬，没有错。它虽然有所支撑，但是我跟你讲过了，这个长黑的压力不会那么快的去做化解。那下方这里有一个支撑点在115块钱附近哦，一旦这个位置跌破之后，整体的趋势就会翻为空方。
所以呢，类似这样子的标的，你就要开始哦。当你有涨上去的时候，必须要做一趟获利了结；跌下来的时候，跌破支撑，你也要赶快去做停损哦，换股操作即可哦。那另外呢，3587的宏康这一档是我们过去之前操作过的标的嘛？我说我的买点在这个地方。这个叫做向下空间有限，向上获利无穷的位置嘛。可是呢，当你看到爆量长黑出来之后，你才跑去做追加的动作，它一定会洗你，对不对？因为这里呢，爆量长黑出来已经代表说有人在做出货的动作，所以你跑去这个地方追加，它一定会把你洗掉。它会把你洗到什么位置呢？没有人知道。那你要出现下一个转折讯号的时候，你才可以去做布局动作啊。那基本上呢，既然这个爆量长黑出来了，目前还看得到的话，它的压力都还是存在着哦，它的压力都还是存在，所以它最好的趋势就是只是进入一个区间整理而已哦。那所以类似这样的标的呢，高档你一定要卖一趟，然后等待低档的时候，等待转折讯号出来再去做承接的动作哦。那这类似这样子的标的呢，现在半导体设备族群它的资金面已经开始在离开了，所以你要特别小心哦。4551啊，这个智深科我上次跟大家讲过，这里出现爆量长黑，对不对？这里出现爆量长黑，我说这档股票呢，虽然没有堕入空头，可是相对来讲，爆量长黑出来之后，它的走势是相对温吞，它的走势是相对温吞的。那你这种温吞的个股呢，第一个你要嘛就留嘛，留的话呢，未来均线开始上扬，慢慢往上带，等它突破之前的高点的时候，你就有获利了。可是重点是啊，它如果跌破了之前的支撑，就变成说它又变成一个大头了哦。所以呢，这个一样哦，它跟瑞一样，你破支撑过压力，其实你都必须要做换股的操作。那上档有压力的话，相对来讲它的涨幅跟速度就会慢一些哦，它就会比较慢一点哦。那3596的智毅哦，这一档股票我上个礼拜跟大家解过，它的走势很特别，因为虽然说它整体的获利能力不错，可是呢股票市场看的就不是获利，看的是筹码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有一个出现一个缺口，这个缺口已经是短线上的压力哦。所以你看哦，当我的股价反弹到缺口的低档的附近呢，是不是就开始回档了？所以呢，基本上这一个这一个格局上面啊，它并没有改变哦，它的压力还是存在在那个缺口的附近哦。所以这个反弹上来，你务必要换股操作。一旦呢它跌破了之前的支撑点位，你也要换啊，你也要换股，因为一跌破了，我跟刚刚跟你说的这个平台变成一个大头的时候，你反弹上来就会有卖压，反弹上来就会有卖压，那相对来讲，它涨势就会比较慢哦，它涨势就会比较慢。虽然它是5G 的族群，可是我说了5G的族群并不在资金并不在这一些个股里面，你要挑到有人在买的、有资金在买的，它才会动啊，它才会涨嘛。法人今天没有买这档股票，他去拉它干嘛？对不对？然后呢，2408南亚科这档股票比较特别，因为它是比较大型的标的哦。当这种大型的标的啊，你要操作的话，请你注意，你要把 bias 指标放上去哦。你看哦，当我把 bias 指标放上去的时候，我把时间拉长来看哦，它会有一个波动性。导播请帮我先消到下面。好，请你看哦，它会有一个波动性，对不对？每一次 bias 指标来到相对高档的附近呢，它就会回档。每一次 bias 指标来到相对高档的附近，它就会回档哦。所以呢，这类似这样子的标的啊，你千万不能够用追的方式，你必须要买在哪里？必须要买在它回档的时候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手中有这档持股的话，当 bias 指标来到高档，你必须要懂得去出。当 bias 指标来到高档，你要懂得去出。然后呢，你如果要操作它的话，目前均线是上扬没有错，所以呢，你的买点就决定你未来的获利哦。如果说你想要买它的话，我建议你回撤的时候再去做进场布局的动作。但是，一旦跌破的时候呢，跌破均线的支撑，那你也要做换股的动作，因为它一旦跌破支撑的话哦，它会像这样子哦，我的均线开始转为下弯的时候，它整理的时间也会拉得很长。所以最重要的在于节奏，你千万不能用追加的方式买起涨卖高档。当你向下的风险有限，你的利润就只是时间上的问题哦。这是南亚科的部分。4908的前顶，这一档股票哦，也是很多投资朋友在问的哦。那我之前跟大家讲过，目前的均线都还是往上扬的，基本上呢，这个多方的趋势是没有改变的哦。可是呢，到底什么时候要去做获利了结的动作，这个就是一个大问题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教大家一个方法，你可以使用一个叫做移动停利的模式。我的股价如果连续创新高，一直在创新高，我可以不用理它，没关系。可是呢，当我的股价开始从高档出现，第一个爆量长黑出来，第二个呢开始回档，假设3%、5%、10%，
从高档回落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你就要特别去做注意了。那时候你就要开始把你的持股去做转换，因为当我出现高档爆量长黑，代表说我的股价来到这个地方已经出现压力了。那我这个地方如果压力过不去的话，它最后最好的结果就变成一个进入一个横盘整理的状况。所以呢，这种效率型的操作，那你在高档的时候，你务必要把它做获利了结哦。然后接下来6449的玉邦，不好意思，玉邦呢是我们今天啊。在金流选股里面挑出来一档个股哦，那类似这样的标的，我其实我也不会去追涨的动作，我会把它放进我的口袋名单里面。那我要怎么买？请注意一样哦，我们把 Bias 指标放上去哦。它过去 Bias 指标来到高档的时候，请你注意哦，向上的空间它是不是变得非常的有限哦？当我 Bias 指标来到高档，我向上空间有限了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我向下的风险就大了。同样的，当我 Bias 指标来到高档的时候，我向上的空间有限，可是我向下的风险就大了。所以呢，这样子的个股呢，你千万不能够用追加的方式。你要做的是什么？等它回撤的时候，再去做布局的动作。那你手上有的话，你可以先留。但是呢，一旦呢它开始涨不上去了，或开始出现上涨、出现上影线的时候，你就要特别留意哦。当你出现这样的状况，甚至出现爆量长黑，那你就必须要做换股的动作。所以呢，买起涨卖高档，你的高档的标的，当我股价来到高档，你用 Bias 指标来去判断一下，是不是已经来到相对高的位置，是不是有点涨不动的状况出来了，那你就要开始做换股的动作哦。6698，印辉。旭辉哦，这档是一档新的标的，它11月25号才上市的哦。那我们在观察这档标的的时候，这里呢其实都有出现爆量的状况哦。那在 K 线指标里面，它有一个叫做转折的讯号。我一个长期下降趋势当中出现一根长红，吞噬掉前一日的长黑，这里变成一个多头的吞噬讯号，而且我这个多头吞噬讯号出现之后，我是直接带量去攻过哪里？攻过月均线的反压，那带动我的均线整体的均线开始转为翻阳向上，所以基本上它已经出现一个短线上的转折讯号了，那这种转折讯号出来之后，它代表说它有个长线的多头的格局可以做期待哦。但是请注意哦，我的均线目前是往上扬的，慢慢沿着均线慢慢开始走高。可是如果假设我今天我要预设一个停损的位置的话，就是我跌破均线，当我破了均线之后，未来扣底只在扣底高值，我的均线又转为下弯，那整体的趋势又会再转为空方。所以呢，基本上你可以沿着月均线的方向来去做操作，它的多方格局没有改变，你就沿着月线的方向来去做操作即可。那破线你就换，那没有破线的话你就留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最后一档是2345哦，2345的智邦。这档标的哦，我们在其实在过去在8月6号的时候曾经操作过，当时我买它的位置点大概在这个位置，在指数10810点这个地方。我为什么当时会去买它？其实很简单哦，这个时候指数大概跌了1000点下来。指数从11000点跌到大概10100点附近哦，10100点。所以呢，当我的指数重挫的时候，我要去挑选的是个股。当我指数在跌的时候，我能够逆势抗跌的标的啊，它一定是未来市场上的主流，对不对？那当时整个大盘指数已经跌破月线了，可是2345的智邦，你看哦，它在当时的位置点上面并没有跌破。所以呢，它是不是一档逆势大盘强的标的？当我逆势大盘强的时候，啪一路的上来，从140点涨到最高点，来到将近快200块钱。可是当我涨上来的时候，它最近就开始出现逆转了嘛？从10月份开始有没有指数啊？是不是在创新高？指数在往上走强，对不对？可是呢，我这一档个股刚好就逆转下来了嘛？它就往下去走，往下去破底了，那就代表说我现在高档的资金正在往外去做撤离的动作，所以类似这样的标的呢，请你务必要做持股上的转换嘛，因为我均线已经转为下弯了，所以你每次看到它顶到均线就下来，未来以目前的角度来看，它还是会再往下哦，而且呢，这里是不是出现一个爆量长黑？所以呢，这里的爆量长黑其实已经有人看到月均线过不去，在这个地方去做出货的动作，所以筹码上面已经开始转趋于混乱哦。所以类似这样的标的，请你务必要小心哦。反弹上来先做一段换股操作，有可能会卖错没关系，但是你至少不要让你出现一个大赔的状况哦。那什么时候可以再去做布局？那你等到我刚刚跟你讲的，当我指数在跌，它能够逆势撑于线上的时候，你再去做布局的动作即可。你想要操作这档股票，你的操作模式
就必须这样哦。所以呢，操作一定要有公式、有方法，尤其是大盘现在哦，大盘现在在回档的过程，其实啊，类股之间它正在做不断的去做循环、去做转换，有些个股你务必要换，但是有些个股你要找机会来去做进场布局的动作。强势股买短线上，弱势的时候买起涨卖高档，只要你的节奏是对的，基本上台北股票市场还是有钱可以赚哦。现在是一个打团体战的时代，你不要再孤军奋战了，赶快拨通电话。让我们成为您登峰的向导，为您指引成功的道路。现在呢，用小钱赚大钱的方案，不管你任何时间加入，我们年后再来做汇期的起算，我们一起先来赢未来的金鼠年。时间的关系，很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预祝大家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再会，拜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